大家好，这里是 YMP 分析与还原的课程，第一章课程介绍的第三节相关工具的介绍。相关工具的类别：反编译器、调试器、PE 工具、16进制数据编辑器、RET 修复工具、虚拟代码分析工具。反编译器，我们知道呢，反编译器其实就是将目标的二进制代码还原成高级语言的过程，高级语言的工具，就叫做反编译器。那 IDA 呢，就是一个非常强大的静态反编译软件。IDA 的反编译器呢，可以将反汇编指令函数反编译成类似 C 或者 C++ 的代码。这个也是逆向中常用的一个反编译器啊。调试器，我们经常用的一个 OD 啊，是一种具有可视化界面的32位汇编分析调试器，是一个动态追踪工具，应用层的调试器，使用起来很简单，非常容易上手。X32 X64 DBG，这个是一个近几年开发的一个基本上可以替代 OD 的一个调试器啊，一个面向 Windows 的开源二进制调试器，用于恶意软件分析和对没有源代码的可执行文件进行反向工程，有许多可用的功能和一个全面的插件系统来添加自己的插件。它也是一个应用层的调试器。OD 的是一个比较早的一个调试器了啊，它的缺点就是没有64位。那现在呢，X32 X64 DBG 呢，它这个是比较功能也是比较全面，也是同时包含32位和64位，现在用的也是比较多的。PE 工具，这个有很多。我们选择这个 PE 工具的时候呢，就选择自己比较熟悉的工具就可以了。这个看自己的那个需求而定。那 PE 工具呢，主要就是帮助我们去修复一些 PE 结构，或者是去查壳用的，查一些编译器啊，或者是保护壳的版本。16进制数据编辑器，我们常用的有 WinHex、UtralEdit，还有这个数据比较工具，都是一个比较好用的16进制编辑器。RET 修复工具，其实这个 RET 修复工具也是比较多的，我们还是选择自己比较熟悉和比较方便的啊。这个也是没有那个说你一定要使用哪一个，选择自己比较熟悉的就可以了。虚拟代码分析工具，XXVM 这个也是由本人开发的 YMP 3.x 的虚拟指令的分析工具，专门分析 YMP 虚拟代码的调试器插件，适用的调试器 OD X32 X64 DBG。那这个插件呢，主要分为两部分。第一部分将虚拟化的反汇编代码转化为一级虚拟指令，也就是 YMP 自己的虚拟指令集啊。第二部分将一级虚拟指令转换为二级虚拟指令。这个二级虚拟指令呢，事实上它也是 YMP 自己定义的一套虚拟指令集啊，但是它定义的这一套虚拟指令集呢，是和真实的指令是对应的。这个插件的优点啊，分析速度快，使用简单，并有数据参考。不足，第二部分有待进一步完善。也就是说呢，第二部分就是一级指令转换为二级指令的这一部分，这一部分还有待完善。等这一部分完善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将这个反汇编代码呢直接转换为二级虚拟指令啊，就相当于对应真实指令了。YMP RET 修复工具
这个也是由本人开发的，用于分析修复 WinMP 加密的 RAT，可以在动态分析调试时提供很好的 API 参考。那这两个工具呢，咱们课程也是送的。各位学员们也可以到时候拿到这个工具，也可以自己练习一下。它的菜单使用介绍，我们看到这个菜单呢，这里做了一些文字说明。新建一个日志目录，然后动态分析动态分析已经是放弃了，因为这个静态分析的功能比较强大，直接使用静态分析。然后呢，停止分析，打开1级虚拟指令日志。下面呢是一个分析 page。下面的这个优化还原呢是将这个1级虚拟指令转换为2级虚拟指令。然后呢，优化停止，打开2级虚拟指令日志。优化还原数据更新这个主要是针对优化还原，就是1级到2级转换的这个数据主要是更新这个数据。然后呢是授权，最下面是帮助。1级虚拟代码如何分析1级虚拟代码呢？第一步将 EIP 停留在虚拟代码入口或者虚拟代码内部也就是说这个 EIP 必须是停留在虚拟代码上面第二步，新建一个日志目录，这个日志目录呢是会以时间去命名然后呢，点击这个静态分析，等结束与分析完成以后呢，会弹出一个对话框完成的一个对话框，就说明这个分析完成。那么就会在这个刚刚新建的这个日志目录下呢，产生一个指令的日志1级指令的日志。打开日志就可以查看1级虚拟指令我们看这个指令的日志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们看到它中间是这个指令，左边是这个序号和虚拟指令的地址，右边呢是一些数据参考。2级虚拟代码，我们如何去分析2级虚拟代码呢？第一步确认已经存在1级虚拟代码，也就是说我们刚刚已经产生了一个1级虚拟指令的日志已经产生了一个1级虚拟指令的日志。然后呢，我们使用这个 OPMZ 进行优化还原，等待弹出对话框 finish 表示分析完成。然后呢，我们打开日志查看2级虚拟指令。这个是2级虚拟指令的日志我们看到这个把这个代码还原成了这个2级指令这个有些指令实际上已经对应真实的指令了你比如说这个sub_sp20 sp-20这个像这条指令呢，实际上就和真实指令是对应的了然后下面的这个立即数赋值给虚拟寄存器4这个和原指令都是对应的了。RAT 插件的使用我们看菜单。第一个呢是搜索 RAT， 第二个呢是打印已经找到的 RAT 数据，第三个呢打印无效的 RAT 数据，第四个呢修复 WMCall，也就是说修复它保护的这个RAT 调用下一个将修复的 RAT 调用写入日志。下一个在 WMCall 代码处添加 API 注释。这个就是说，这个添加注释呢，就是咱们只是动态分析的时候呢，添加一个注释方便我们观察这个API 调用下面释放已经找到的 RAT 数据，就是说我们去因为之前去找这个 RAT 数据肯定是需要一个空间来存放，我们使用完自己需求的功能以后呢，去释放这个数据
去释放这个数据空间。下面是 IAT 的搜索配置，最后一个授权。我们看这个功能，具体的功能，第一个修复 VM Core。具体的功能使用第一步，将 EIP 停留在 OEP 以后的代码，或者使程序运行。就是说，你如果程序是暂停的，那必须是 OEP 以后的代码。因为这个你不停在 OEP 以后的代码呢，如果停留在外壳段呢，那这个咱们的这个原程序的代码段还没有解密啊，还没有解压缩，你这时候是找不到这个 VM Core 的。或者是使它程序运行，我们都可以啊，这两个都可以。第二步，在 CFG 配置菜单中呢，配置TXT 段和 VMP0 段的地址范围，就是方便咱们去搜索这个 VM Core。第三步点击这个搜索功能，搜索并分析 VM Core 的 IAT 数据。第四步，等待弹出对话框 finish 分析完成。分析完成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根据需要呢去使用这个修复，或者是写入日志，或者是添加注释这三个功能。根据需要去使用这三个功能。最后呢，释放这个 IAT 数据空间。我们这个功能使用之后呢，再去释放这个空间。我们看注释 API 调用，这是注释的一个例子，也就是说，我们看这个地址00761012这里是靠这个831441E45，那这个地址呢就在 VMP0 段了说明这个地方呢是保护的一个 IAT 我们使用这个插件的这个注释功能，我们看到这个注释呢就添加了这个 API load string 这一个 API 接口。我们看这个代码是没有改变，只是添加了这个注释。那这个功能呢，就是方便我们去动态分析的时候去看这个API 调用。因为如果我们去手动跟踪的话，其实还是比较麻烦。我们使用插件呢，一步就可以完成所有的这个 API 的注释将修复写入日志中就是写入日志的这个功能。我们打开日志可以看到它的总数是3A 这个是16进制的一个总数。我们看到刚刚修复的那个地址呢，实际上是把这个 load string 的这个 API 的地址呢放入了 ESI 中是这样的一个，它的原指令实际上是这样的。我们看下面还有 call 的这种形式这就是说指令的那个形式写入了这个日志中，方便我们做一个参考，分析的一个参考。然后呢，修复 VM Core， 我们使用修复 VM Core 以后呢，会把我们的这个指令呢直接修复成原来的这个调用指令我们看到原来这个位置呢，这个指令的这个数据呢已经修改了，修改成这样的一种形式，把这个load string 的地址呢放入 ESI 中，指令已经修复了。我们看到调试器呢也正常的显示了这个load string 的这个注释我们看备注，修复后我们看到调用正常显示了，但是程序不能运行。也就是说我们修复以后呢，这里程序运行的话可能会崩溃因为这里呢如果是有一些虚拟函数的话这里是我们去修复这里程序是会崩溃的。那这个修复功能呢主要是用于脱壳的脱壳的时候我们去使用这个修复功能。如果只是单纯的动态分析呢，我们使用这个注释就可以了，或者日志提供一下分析参考就可以了。那么第3节的相关工具介绍呢，